Hello everyone， 今天我要来见证牡丹新品种的诞生。Let's go。你们看，庄家就在花圃里面忙工作。师傅你好，你好，好，这些都是牡丹的新品种是吧？这些新品种啊，都具有比我们现有的品种有更多的这个优势，主要就是一个花的颜色更艳，或者花型更丰富。欢迎你到我们那个实验室看一下我们村里这个标本。老师，你好，欢迎来到洛阳国家牡丹基因库。谢谢谢谢。这是我们的牡丹干花标本。啊，你看，它包含了牡丹的10个花型、10种颜色。那里面是我们做的牡丹组培苗，哇，好多呀！就是用一颗鳞芽，然后培育成一颗完整的植株，等到生根以后，再给它栽植到外面地里头。现在我们来这边看他们如何给牡丹花授粉。好了，我已经换好衣服了，下面我们开始授粉吧。你看它那个柱头上面已经分明有粘液了，它可以把这个花粉粘到上面，防止其他那个花粉缠到这上面，可以给它套个袋子。我要写一下它的名字。老师说它叫玫瑰红，用英文叫 Red Rose。你们这边大概有多少种的牡丹花？我们这边的牡丹花大概是上千种，正常的牡丹的花期大概是10天到20天左右。Well, had a very productive day today. I learned about how the peonies are bred and cultivated, and then I came to only some of the many places in Loyang where you can see all the different kinds of peonies. 希望大家都能来到洛阳看牡丹。